Ready? Hello， 各位玩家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电玩宅兄妹》，我是今天的主持人安娜琳。今年暑假最夯的电影，当然就是又炫又刺激的《变形金刚》啦。但是呢，大家可能没有想到，变形金刚竟然被中国的游戏厂商改编成了网络游戏。哇哦，真的有这么猛吗？还是被中国游戏厂商改编的都会变得很山寨呢？这个安娜我就好好来评鉴一下咯。变形金刚电影席卷全球票房，当然少不了要推出游戏版本。但没想到中国游戏厂商手脚更快，还推出了变形金刚网络游戏。中国游戏厂商网龙就表示，他们取得美国孩之宝公司授权，开发了 3D 机械人网络对战游戏变形金刚 online， 8月份在中国展开经营测试。变形金刚 online 结合第三人称射击与角色扮演的游戏内容，玩家可以自由创造独特的机械人，并强化各种武器，像是单手斧、双手剑、电磁炮、粒子武器等各类型武器，在广大的 3D 舞台展开战斗。当然，电影中各种帅气的机器人变形过程也会在游戏中呈现，玩家能以机器人或是交通工具的方式进行两种模式的切换，让战斗乐趣大增哦。说真的，这一次呢，在中国 China 就有游戏展上，真的是让安娜我看到中国游戏厂商的实力已经是不容小觑了。因为呢，各方面的表现真的是非常的好，已经有慢慢超越台湾厂商的趋势喽。像这一款《天魔传说》呢，它不但有非常华丽的视觉表现，而且它讲究 PK 对战的丰富内容，也是让人玩得非常的过瘾。所以呢，台湾厂商真的要多多加油，千万不要被超越喽。天魔传说是一款有浓郁西方魔幻色彩的 2.5D 角色扮演新游，由光宇游戏代理营运，青岛高歌研发。该游戏以创世之后堕落成魔的迪奥德兰，伙同创世神最为信任的护卫阿雷瑞克斯，长达千年的混沌争夺战为背景，搭建出绚丽恢宏的魔幻世界，结合丰富的人物系统，为玩家开启崭新的魔幻特点。自主研发的 3D 引擎为玩家带来了强力视觉冲击。以 PK 为核心的《天魔传说》，除了传统的 PVP、PVE 玩法之外，全新引入了盟战系统与死战系统等竞技玩法，完善的职业体系、丰富的职业技能、绚丽的战旗宠物、高度自由的城池建设及强大的社交系统，将带给玩家前所未有的游戏体验。赛车漫画的玩家难道只有头文字 D 吗？ No， 当然是不止啦。因为呢，在日本还有这一部弯岸竞速的漫画啦，它呢一样是人气超夯，而且都有被改编成游戏哟。现在呢，就让我们一起来午夜街头大飙车吧。改编自日本漫画家南童纯元所创作的漫画弯岸竞速，从1999年连载至今超过10年，也多次被改编成赛车游戏。透过游戏的方式完整呈现以车辆改造为主，在首都高速道路系统奔驰时所发生的故事，赢得大量车迷好评。而最新作《弯岸竞速 Maximal Tuna 4》也即将推出大型电玩版本，其中追加了许多新系统，例如可以在全国寻找自己喜欢的挑战对手，进行对战的全国分身对战模式，以及新车辆、赛车路线、配件改装等等。车辆的最高马力也都提升到830，玩家可以感受到高速度的竞速感。再透过利用网络更新所带来的追加内容、都道府县挑战、日期限定活动等等，都让本作的可玩性大幅提升。说真的其实还不少，但是呢，要嘛就是变种生物，要嘛就是辐射污染，难道就不能有其他的新的创意吗？诶，这
这一款战力深邃好像就不一样哦，它呢就要在核战末日的故事题材之下变出新的花样来，到底它会带来什么样新的惊喜呢？我们就一起去瞧瞧吧。THQ 公司表示，去年曾推出一款科幻射击游戏《战力深邃2023》，以核战后的地球为背景，描写西元2023年因为发生核战，地球几乎毁于一旦，残存的人类躲在地底生活了好一阵子，但为了收集食物不得不回到地表。面对周遭辐射污染的恐怖变种人追杀，当时《战力深邃2023》所营造的核战后荒凉世界让人印象深刻。如今续作《战力深邃：最后光芒》也公布了，这次玩家将扮演人类最后的英雄，除了要面对更强悍的变种人攻击，此外还要随时小心核辐射的污染，整个游戏难度更高也更具挑战性，喜欢 FPS 射击游戏的玩家可别错过哦。有一个非常特殊的游戏类型，就是美少女当道，因为呢超萌的美少女设定总是可以吸引玩家们的青睐啦。而这一款非常受欢迎的迷宫 Cross Blood 现在呢就要移植到家用主机上面了，所以呢喜欢这一类型的游戏玩家就可以好好注意看看咯。今年在东京六本木所举办的角川 Games 2011夏季会议中，一口气公布了许多款新作品，其中一款就是即将强化移植到 Xbox 360上的《迷宫 Cross Blood Trilogy》。本作品是以现代为故事舞台的迷宫式 RPG《爱丽丝奏鸣曲》系列的最新作，在2010年发售的 PC 版，以洗练的系统而获得玩家一致的好评。而360版将会追加许多新事件，以及采用系列首次的角色语音，威力大幅提升后的迷宫类型 RPG 集大成内容，将会让游戏玩家感受到有别于以往的乐趣哦。现在日本厂商的技术实力好像已经慢慢被欧美厂商给抛到脑后去了，但是呢，日本人有一个地方是别人永远比不上的，那就是像安娜一样的美少女啦。而这一款《光明骑士4》就是强打众多的帅哥美女出现在游戏当中，所以到底游戏好不好玩呢？其实也不是那么重要啦。曾经在2003年于 PS2 上推出的《光明骑士4》即将要登陆 PSP 平台了。强化移植后的版本完整承袭了 PS2 版的内容，并且还会追加系列作插画家西原智志所设计的新角色。全新感觉的众多剧情，以及包含翻新与全新丰富事件演出的《光明骑士4 Over Reloaded》，将会在8月18日推出。在游戏故事是以存在在大陆上的四个国家为舞台，玩家所扮演的是由佣兵团养育成人的主角。主角有天在战场上亲眼目睹了拥有无与伦比力量的六翼天使出现，因而开始了解自己拥有阻止天使的关键之宿命，更因为这样与2000年前的人类残存者相遇，进而开始了一段奇幻冒险之旅。ブローランサー4オーバーリローデッド8月18日発売。